大家好，这是一颗弥陀的 AMM13，这个就是它的名签。去年8月份从国香园团购回来的，是一颗杂交的品种。这颗兰花的花非常的漂亮，它的花期也非常的长。这一朵花已经开了有2、3个月了，这2朵是最近才开的。这个花的颜色已经开始有一点淡，刚开出来的花的颜色就比较浓郁，花的斑纹也比较清晰。花也是有香味的。是一种非常好闻的，也比较浓郁的香味。这一颗兰花是一颗杂交的品种，每一颗开出来的花都是不一样的。非常有趣的就是，这一颗兰花在群里面有4、5个花友同时团购的这一颗兰花，他们的花开出来。都是完全不同的，有的是紫色，有的是其他的颜色，跟我这一颗兰花的颜色一点都不沾边，非常的好奇，心想这如果买了4颗，那就是4颗不一样的兰花了，这也就是杂交品种的一个优点吧。在它的花没有开出来之前，你完全不知道它会开出的是怎样的颜色。不过这个颜色我还是非常喜欢的。这个蝴蝶兰长得也非常的健康，叶子都是圆圆的、胖胖的。这颗兰花也是毫不例外，也是用杯子无动水胎的种植方法，根也长得非常的健康。非常漂亮的一颗兰花。这颗兰花长出了2只花梗，这个花苞黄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天气太热的原因。总的来说，这一颗兰花开出来的花我还是非常喜欢的。如果您也买了这一颗兰花，开出来的花。是不是跟我这一颗也有什么分别呢？可以在留言跟我分享一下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